居然有2000多万人看了这个视频。原视频是这样子的，来给他们凶一个。哇！其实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就有很多人问这是怎么拍的，因为他最近很喜欢吃这款金装好主人猫粮，等他饿了的时候，我就拿这款猫粮去诱惑他，然后他又吃不到，接着他就会凶我，我只能给他吃了。这款金装好主人猫粮含肉量80%，性价比高，所以今天就推荐给大家哟。